冬季天气气候特征主要以燥为主，这时人体极易受燥邪影响而伤肺，又由于肺脏喜湿润环境，对干燥的气候特征比较敏感，所以很多人出现咽喉干燥、燥咳等症状，而打针吃药治愈的时间还是因人而异，快慢不一，还对人体有伤害，尤其是一些老人和小孩，一旦咳嗽，那就需要很长时间才能治好。白糖拌鸡蛋治咳嗽，取鲜蛋1个，磕在小碗内，不要搅碎蛋黄、蛋白，掺加适量白糖和1匙植物油，放锅中隔水蒸煮，在晚上临睡前趁热一次吃完，吃了2到3次咳嗽就可康复。患有缓慢支气管炎的人，尤其是在感冒之后，就会更容易引发咳嗽、胸痛气腹、心烦不安，用鸡蛋拌白糖经蒸煮后服用，作用很好。醋煎鸡蛋治咳嗽法，拿1个鸡蛋，打在碗里搅拌均匀后，放米醋半勺放入炒锅，用文火烧开之后，将鸡蛋放入煎炒，蛋熟后加适量白糖，晾后即吃，天天早晚各吃1个，正常吃2次就可止咳，重者多几天可痊愈。鸡蛋甘平，有滋阴养血、润燥的作用，醋味酸、甘，性平，能消食开胃、散淤血、收敛止泻、解毒。生姜味辛性温，有散寒、祛风化痰的作用。姜煎鸡蛋止咳，取生姜1小块切碎，鸡蛋1个，香油少许，姜末打在蛋中，煎熟后趁热吃下，千万别等凉了，每日2次，数日后咳嗽即愈。长时间还不好的患者试试看，注意趁热吃下，食用的量可以自己控制，最好晚上睡觉之前食用，可以减轻咳嗽的症状，保证晚间睡眠。虽然鸡蛋对咳嗽有较好的治疗，但是在感冒发烧期间必须要禁止食用鸡蛋，原因是因为在鸡蛋中含有大量的蛋白质，进入人体被分解后会产生一定的额外热量，这个时候就会让本来已经高烧的机体热量增高，从而导致发烧更加的严重，同时还会导致发热时间延长。肝炎患者较多食用蛋黄会加重肝脏的负担，不利于康复。蛋黄中含有脂肪酸和胆固醇，而脂肪酸和胆固醇均需在肝脏代谢，肝脏的负担过重，不利于肝炎的恢复，因此肝炎患者不宜吃蛋黄。蛋白质过敏者，有些人吃了鸡蛋后会胃痛或出现斑疹，这是对鸡蛋过敏引起的。鸡蛋的蛋白质具有抗原性，与胃肠黏膜表面带有抗体的致敏肥大细胞作用，即可引起过敏反应，出现胃痛或腹痛、腹泻、斑疹等过敏症状。